我是阿叶嘞，我是料理先生，我好煮菜，也好交朋友。料理唔但想做得本人吃饱，也做得来群人老人之间嘅距離。我用料理老大家分享我嘅想法、我嘅感動，還有我嘅愛。我是小虎，從這道菜，我請來食好食的東西。故說我對料理同煮食都有興趣。我可以見日式烤肉店，大擺我看到日式到好食的東西，表現出滿足的表情同快樂的笑容，這就是我真歡喜的事情。歡喜分享是一個有關愛和分享的分享。我到今天帶着歡喜分享出發，去拜訪台灣辛苦付出的勞工朋友。假使有看到我到，歡迎分享人嘅食材，希望大家做得讓我到共下來歡喜盼作哦。歡喜出發哩，祝紅海大del是。台灣有1100萬沙嘅基層勞工，有一對勞工朋友認真散漫嘅付出，唔驚風吹日曬，表出台灣安定嘅力量。我到今天出發，去請一對辛苦嘅勞工朋友，認識各行業嘅工作內容，韓國用我到嘅松鼠，煮一餐溫暖嘅料理，來為散漫做事嘅勞工朋友加油。通會係人類親好嘅朋友，有當多人都會到屋企學教嘅、老咩嘅，愛佢就要好好嘅照顧佢，也係對生命嘅尊重，咪係負責任嘅態度。唔過，到通會自家地度，有越來越多嘅流浪動物係本主人得睇嘅。今半夜，我哋就係嚟拜訪一對有愛心嘅通報員，來看下佢哋係樣嘅照顧一對冇屋企可轉嘅流浪動物咯。就係鴉片啦，台北市通物之家，係啊。如果同我通過你嗬，我想講，到台灣嗬有13萬安度嘅流浪狗嘅，13萬流浪嘅狗嘅，咩樣咯？冇包含到地度。冇酸，盲酸哦，係啊，其實你見邊樣就嚟看啦，要專門照顧一流浪動物嘅朋友，哦，對，係啊，Hello，秀玉，早。你好，歡迎你們來到動物家，這是我們台北市動保處的副座。哦，副座你好，歡迎你，安坐，自家來。唐講啊，哈，你副座係客家人。哦，我講客家話喎。一啲嚟啦，啊，神夢安之聲。NDRV 有眾多可愛的小狗流浪犬貓，好，正期待你們的出現。希望你們可以多多的認養，市民朋友可以多多的認養。哦，係嘛？用來帶動這個風氣。歡迎大家有閒的，要行啊！好啦，基本嘅我哋就到鴉片，來體驗唔到嘅工作。嘅毛小搞不唔掉啊！好。那我就跟你們介紹一下這裡環境。然後我們這邊的話，就我們目前來講的話，我們這些狗的話大約有快500隻，那貓的話有快超過200隻，所以我們大約700多隻左右的狗貓在這裡。所以這就你們今天來這裡的話，就是照顧他們，他們可能來自於街頭上啊，然後有可能是民眾不要養的啊，或者說我們去外面救援把它救進來的動物。那你們今天任務就是要照顧他們。唔會講叫嘅，要講咩話嘛？兩邊就講。兩邊要講啊？唔看唔講嚟咋？我之前有學咩話講，不錯我照顧咩話好誒。好，500隻狗就交給我了啊。OK，那這個就交給你們，這是你們今天的工作室，好嗎？哦，謝謝哦，這個神聖的任務哦，任務。也聽咗嚇。係啊。見到顏色也神聖，看到看唔會咬。係嘛？看唔會走。安之聲。跟住嚟，好，那就聽音，聽音。好，OK，沒問題。在台北市動物之家這裡的工作，主要是負責就是督導這邊的行政作業流程，還有包含一些處理一些民眾糾紛。
还有一些像这里有很多一些零星的工作啊，比如说这里未来要怎么建制啊，或这里到底要怎么改善啊，或者说有一些零零杂杂的问题，基本上包括万象全部都是我在负责，请他们帮忙那样子嘛。Hello 燕芳，我来报道了。好，没问题，今天就带你去猫舍看一看。今天我负责猫，其实我最喜欢猫了。对，我们太好了。来点猫。好啊，在哪里？往这边走。这边？好，我们去看看。主要就是会有对内对外，像对内的话，就是要寻猫寻狗，然后确定猫咪的状况，协助照顾。那对外主要就是服务民众，民众有任何问题的咨询都是先找我们。猫咪因为动作比较快，它也比较积极，然后个性也比较独立，所以照顾上主要是要确保我们自己跟动物的安全。这边就是我们的猫舍。那我们每天都会有一个记录，就是昨天的记录，我们要照着昨天的记录来点今天的猫咪，看有没有昨天出去的要把它删掉，有新进来新收容的要把它做个记录。所以我们主要是看这一张，然后譬如说这一笼，这一笼是 F20，那 F20的话，我们就看昨天有这一只猫，有一只猫，那猫本身一定要确定猫在，接下来会有一张猫卡。就是它属于它的卡片，那我们要确定说这只是不是就是它哦，就像上身份证一样。对，你看，然后像这这里，对，这个就是它们，它带领上。那像这笼我们记录上是只有一只猫，可是却多了一张卡，那我们就先看是不是还有另外一只猫。走完这边有这里有一只小猫，表示说这个就是新进来的，那我们就要记录到我们的板子上了。所以我们会将上面的资料，就是猫咪的编号，还有一些基本的姓名、年龄做一个记录。那我现在就先做这个。好可爱哦，可以摸吗？小猫的话，如果靠边边轻轻摸，但这边大部分都是流浪猫，所以还是要警觉。然后如果像猫咪会表现哈气啊，或是折耳朵，有点压耳朵，那就是它在警戒，就不要再进一步去下，就是它会怎样？如果它已经警告你，你还太靠近，它可能就伸手爪子，可能就会抓伤。它不会咬你，但是会抓你。它现在这个可能没办法咬到，它可能就先伸手，然后再不行再逼它可能就会咬。对，它要慢慢的一步一步。所以现在这边就是点完名了，对，然后往这边是比较大笼的，所以我们就是要看看核对猫卡几只跟里面的猫是不是一样只数。那月姐会好，这边有1、2、3、4、5张卡片，有5张卡片，然后就是在这个笼子里面有找5只猫，对，因为我们的记录也是5只猫。我看这里面有药包，是这一群的猫是有生病的吗？如果它专门定在一张猫卡上，就是属于那一只猫的，就是给它吃的。所以说现在就是这一边的是5只，然后这边一整排都是每一笼都要点的只数跟对不对？只数跟它是不是它就是那个身份证上面的这一只？对。会放错吗？因为你们有时候要把它带出来。比较少机会，但有可能就是结扎完要放笼，可能有些人为上放错的，机会很少。那我们在巡的时候也顺便看一下猫咪的健康状况，除了确定它在不在，还有看它有没有生病，或是精神不好。要怎么样看它有没有生病呢？可能会分泌物比较多，或精神差，趴在那不动，或是食物没吃完。那这一笼的话，就可以来麻烦月姐帮我看一下，点这一笼有几只猫。这一笼3只，就是我们可以先看它的卡片，其实要看它卡片有怎么那么厚一叠？因为这一笼有开药，所以它1、2、3，有4张哎，没错。那是有人被认养走吗？我看一下，我找一下。找看。猫咪的话，它们有时候会因为天气冷而窝在一起，所以很有可能发生。那你们怎么知道它有没有窝在一起？所以我们会发现多一张卡少一只猫的时候，我们就要更仔细的再去看。不能把它拨开。
如果你熟悉这一笼的猫，或是它们比较安全，可以试试看。那你看，我们过来一点这边，这里有3个头，真的哎，有一只被挤到，完全挤到它底下去了。有时候它们害怕或冷。哎，你们在玩躲猫猫啊？哎，里面有一只已经被你们挤到不见了，他们好紧张哈。对，因为我们这边大部分都是流浪猫，还是比较不亲人，所以点的时候也是有危险，要小心。流浪猫的定义是什么？就是它没有被人饲养过，它是从出生就是在街上，对，所以它跟不习惯有人类跟它接触，对，接触它。那你们怎么去判定它是流浪猫，还是说被遗弃的猫？就一样看它个性的表现，像这一种很警戒，压力会很大，你就觉得说，哎，它可能会去推论它没有被人饲养过。刚他田的验方就点名到猫的，然后看到真有动到的猫的都压味，心肝底度就有一点点的攀登，就想讲哇，要条猫的全部就安定一下，因为本人弃养，然后因为有按用流浪街头的按用的动物都养，真件大家喺讲有教育动物啦，真件爱不要始乱终弃。平常的好好的照顾佢一生年，好多猫哦，200多只哎。Hello， 妹妹。哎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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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是你是想要来看猫？我们主要想要来认养猫。要来认养猫？对。为什么想要认养猫？因为我想说让小孩子多接触一些小动物。对，就是那是你女儿吗？对啊。嘿 ，Hello， 妹妹。所以你们家本身就有我们家有小狗。小狗。对，我们家有3只小狗。有3只哦。对呀。那小狗是哪里来的？我们也在这边认养。都是来这边认养的哦。对呀。哇，好有爱心哦。有3只狗，然后现在想要认养猫。对，再认养1只猫。希望大家都来给他们一个好好的、幸福的一辈子。像我们家的狗最老已经养11年了吧？11年哦。对啊。也是就是在这边带回到。哦，难怪你这那你这样子来这里还蛮就是像回娘家一样来看看这边。就来看看动物啊。好哇，这样子也是给小孩一个很好的那个示范的教育。对啊。不好意思，他们叫我来体验这个狗的那个啦，我要找谁？找我就可以了。你好，我是小虎，请问你叫？我是 Joy，你好。这个狗这么多嘞，那今天早上一开始要干嘛？我们每天早上一进来，我们就会先拿着我们的狗板，那里面有记录所有的狗，在哪个位置、哪个笼号，然后还有一些编号，那我们就会核对说，狗狗是不是在笼子里面？点名哦。点名，早点名。我在台北市动物之家担任训犬师的工作。我们训犬师主要就是在像遛狗的部分，那我们就是1个月会有600只的数量要出来遛狗。那再来就是可能做一些简单的基本服从的训练，像是坐下、卧下，或者是上阶层不要暴冲。那最可能还有要碰到一些，譬如说有攻击性行为的、护食的、不亲人的，或者是攻击同类的。针对这样子的状况的话，我们会去做一些调整。但是我们现在要开始点名了吗？对。真的吗？等你啊！你是怕他昨天晚上落跑是不是？像譬如说，有时候可能他们会去活动啊，那可能就是晚上会不在，或者是说可能早上他可能生病，或者是有一些状况，那可能会不在犬舍。那我们就要点名说这些狗在哪，然后把不见的狗狗找出来。对。OK， 没错。要开始了吗？当然。会冲出来吗？不会，很安全。那像我们就会先一笼一笼，就像那 A13，那我们就会找到 A13的笼位，像 A13的话就在这边。那因为它是第1排，所以我们是 A13之1，那我们就会这一排是第1排，然后后面第2排、第3排，然后是 A13之1，我们就会去对到这个卡片，A13之1，然后你看 Cooper 在这边。然后马鲁狗在这边，马鲁狗在这里，然后还有另外1只这样。
然后我们就会对说，哎，谁是谁？比如说 Cooper 是黄色的，那我们就会看那一只小只的黄色的就是 Cooper。哦，你还要背他们名字哦。久了就会记得，就是不见得要背，但久了就会记得。然后再黄色比较大只的就是 Valerie， 那我们就会看，哎 ，Valerie 也在，那我们就会没有不见的话，我们就不会特别去注记它。然后再来马鲁狗是黑色的，那我们就看，哎，3只狗都在，哎，这样就完成，然后就换下一楼。下一楼。哦。换下一楼。我们一样，比如说A12之1，那我们就找到A12之1，然后Momo是大只的，我们就先看狗卡，Momo、小公主、袜子、呆呆都在名单里面，那我们就对4只狗，哎都没有错，特征都相符，像譬如说袜子它就是白胸，那还有短尾巴，就会去对这些特征。哦，每只都每只的特征，对不对？对，每只都每只的特征，那就是这样对完以后，那躺着那就是公主，那我们就知道果然是公主呢哈，躺在那个不动好乖的样子。对啊，很优雅。所以它叫公主。下一笼你可以自己试试看。A11。它的普通毛在这边。对，狗板在那边。A11。黑的有个 T 的娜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然后带喇叭的是馒头。然后 MM。对。然后加黑的。那你就点一下名这样。这一只是馒头在哪？然后后面那只你说这一只就是娜娜。哦，那个娜在那边。然后这个。然后这一只是佳。对，然后这一只是 MM。在那边。躺着的那一只。所以都没绕跑嘛？都没有绕跑。好，那 OK， 那下一笼嘛，对不对？下一笼。它点名难度在哪？比如讲，一笼底部咧有2条有叫的，咁就想，一条有叫的，我都问个名，一條有叫我都問名，一看有2條都嘅啊，有太條有叫，定4條有叫，雖然那一條有叫我都問個名，也就要靠經驗。你一條馬尾吃到當簡單，不過我們200條的時間哈，這概念就冇乜咁重要誒。像有一些，因为它可能就是流浪狗，那它其实是对人不是很信任。当然，我们人进去就是会造成它一个压力，那它有可能就会有一些攻击的行为。好刺激啊！小虎，店名单号。多姐，1到200元，10到200元。哦，放完毕，全部都喊出来就知道了。俺没同样，俺没店名单号。乖哈。对呀。那我们现在要做什么？我们接着要去喂食喽。喂食是吗？对。哦。这边，这是我们喂食的工作人员。哦，你好，你好。哦好，那我是喂猫的，是哪一位？我是姚姐。姚姐，好，姚姐要带我去喂猫。那狗班长好。要去喂狗了吗？好，他们饿了吧？哈。给你来这里。好 ，V， 你还 V 妹喂没哈？好，给你。各位搞不来哈，各自带开。走。个 V 妹喂最有经验嘛，讲嘛该。要讲进去啊？对。哦。用呀，这个把它挖出来，挖出来。原来要表演的嘛。对。姚姐做亚谁做一多年嘞？我做了15年了。15年。对。哦。到处是用我想到了，鸦片做谁了？喜欢动物啊。喜欢动物。这样。这你就呀，全部就专门就会。V 呀，美味的东西，也讲伊轮，也讲伊他是没办。我是比较常照顾猫了，小狗也有照顾过这样。对。像亚的食物迄全部全都买迄讲有单位赞助。这市府有编列预算。哦，市府对。也有一些爱心的民众也会捐一些这样子，对。用拉吗？拉，他们都爱用。对。肯定姚姐，迄 V 美味，你一条美味吃到当简单，不过我们200条的时间哈，给
概念就冇乜咁重要嘅，因為一開始就像去打自助餐一樣嘅，哎呀，哦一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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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嘅，設得咩檔好，有罐頭又有醬料，哎呀，遙控下看到嘅地圖嘅內容就吃到當放心啊，一定每位係真嘅要好好嘅照顧。一係你就來你，好，佢愛冰一批啊，對，要冰嘅，佢有乜要注意嘅嘛？就有的沒有煎熬了哈，會用哎，會打人這樣，會打人哦。有時你看我的手都是會這樣。哦，會變哎呀糟到係嘛？哦，很密，來，有點不舒服，來，來。那這樣子，佢講我會動學啊，佢有乜嘅技巧？就是聲東擊西啊。聲東擊西。對啊，他們在這邊，我們就放這邊，讓他跳過來，我們再放過去那邊。比較新哦。一片呢有較溫柔嘛。哎呦，我趁手打年了。哎呀，呲牙咧嘴。剛剛開始的時候，有些貓剛剛來會比較緊張，它手會伸出來打你這樣；有些貓還更兇，會跳起來咬你這樣。哇，這樣一日就會餵2餐，然後200人跳。全部就早晨就味道，下午就味道。係，每個一日食1餐天天咧。食2餐咧。食2餐啊。哦，照顧到以後啊哈。唔過我看啊哈，除了用米記的吃飯以外啊，也給便便慢點處理的。我們有清潔人員。哎呦，那就是另外一個部分。對，清潔人員這樣子。跟住就負責米記的吃飯就好。對。跟米特以外還有多乜嘅其他嘢嘛？就是要觀察每一隻動物它的口鼻分泌物，有的是感冒的話，口鼻分泌物就會比較嚴重，它會打噴嚏啊、咳嗽啊這樣子。跟住你看到之後，跟醫生講。送到諾貝給獸醫院，也係亞迪度就有獸醫部門。我們這裡就有獸醫，這樣哎。跟這樣，你做的單下去看其他嘅工作嘛？哦，那我是就是動物管理員。那負責的區域就是犬舍的動物，那大概是200多隻的成犬這樣子。那平常就是負責餵飼啊，然後可能還有幫助他們社會化。先餵，我們先餵這籠。這籠，對。好。平常時大家就講哦，我當好叫的啊，我當好毛小孩啊，可是搞1隻2隻，你有想象過冇？預備好，唔使搞200隻叫的。其實恐驚目地塊，唔啲嘅咪死結蟲嘅嘛。家下係興門嘅啊，嘅訓練師啊，嚟講，唔知道寫嘢好咧，一叫誒，唔將適應一隻咪頭，然後佢倒一下就忙死，唔知地講嘅咪頭結蟲誒。我剛才看門上啊，都有貼一些警語，是不是？比如說什麼非工作人員誤入啊，還有什麼叫什麼2隻什麼什麼的，那個是什麼意思啊？因為不認識志工，然後他可能會有一些攻擊的行為，對，所以我們會有一個警語，就是跟他們說這樣。進去之前，做什麼動作之前，記得先看這一籠的狀況怎麼樣，對，狀況怎麼樣，要注意這樣子。所以你準備好了嗎？我準備好了。好。啊，當然啲叫嘅嗬，看到上本人會咬你，尤其咧看到嗬，佢叫佢像本人枯脫羔羊嘅，佢對人貼皮惡嘅，佢起碼落去哦，嘅時候冇用眼光哦。對，一次把它咬滿就對了。這裡面有4隻，那我現在就先直接進去。好。像有一些，因為它可能就是流浪狗，那它其實是對人不是很信任。那當然，我們人進去就是會造成它一個壓力。那它有可能就會有一些攻擊的行為，可能它會咬腳啊，或者是它會繞到你背後，就是咬你的屁股之類的。好刺激啊！不會啊，這算很穩定的了。穩定的哈。對。
然后就是平常要注意的地方，第一个开门可能要注意，不要让它跑出来。对，不要让它跑出来。那通常我们进去，他们就会先到后面去等。对，然后就是它不会扑上来吗？会扑的还好，就是挡着。对，就是没有正面，不要背对面对你不认识的狗。真的？那我也不知道，它到的时候不会这样。这样到？没有，就正面面对它就可以了。如果它是真的是比较跳的那种。对。OK。那我刚刚喂完了1笼，那这笼就交由你来处理。这笼看起来比较乖哈。对，也是稳定的。对。好。下一个。我让他讲个偏房都压低度那样。对啊，儿女请欣赏。猫病房对，是我们的兽医这样。哦，嘿，你好。哇，兽医这么漂亮。因为喜欢动物，就喜欢动物，没有别的想法。请问一下，现在你在做什么？哦，我现在在观察一下病房的猫咪。那这个上面这个就是它刚来的时候，就是有口鼻出血，跟有一些神经症状，那很有可能就是它被车子撞到。那很多在动物家进来，很多猫咪通常都是被车子可能有撞到，然后都会有一些比如说神经症状或者是瘫痪的状况。除了一个医治以外，你们这边会帮这些流浪猫然后做绝育的动作吗？现在都在动物家的话都会，因为现在动保法有规定，就是饲主要为自己的动物去做绝育。那我们在这边的话，我们就会先帮忙饲主先做完绝育之后，然后再开放民众认养。那不论是猫咪或者是狗狗都会做绝育。那现在这底下那一只它的状况是什么？哦，它进来的话就是它全身都沾满那个沥青，就沥青哦。对，哎呦，好可怜哦。也有在动物家很多猫咪进来也都是会有这个状况，就是我们所说的黏猫，就可能被沥青沾到，或者是被粘鼠板沾到。一条树上嘅猫嘅，尤其看到嘅本嘅濾青啊、黏到嘅，咱等于较好，嘅树还那么黏黏嘅感觉嘅，就真因为本来反映伊嘅事情，就讲你人啊吼，就有上时凊彩得不来事吧，也系凊彩做伊咧通作，可能无想到讲会妨碍到你，也系通过。看到的这边都是猫，不过我有听到狗的声音。对，那我们里面还有除了猫病房以外，还有狗病房。哦，对，那我现在带你去看一下狗病房。那你有负责狗吗？有，都有。现在这一边所有都是受伤的狗。对，受伤或者是生病，它需要持续给药的。像你说这一只狗来的时候是完全。对，它来的时候就是后肢有骨折，可能也是因为车祸的关系。对，其实动物家非常多都是因为可能被车撞到或者是外伤进来的。那这只狗狗我们发现的时候后肢骨折，那我们就把它送到我们合作动物医院。对。那它现在回来之后，我们要限制运动，就让它不能再跑来跑去，让骨头愈合。那现在已经恢复的差不多，它已经可以用后肢走路。那你觉得说在私人的医院，然后跟在这个动物之家，然后做就是兽医，有没有什么不同？在
在动物医院的话，你可能只是要对几只狗狗或猫而已，但是你在动物之家是要对几百只、上百只，尤其是现在全台的收容所都有呈现爆满的状况。如果说我们医治好一个动物的话，然后它可以开开心心的被认养出去，那个成就感是在动物医院前所未有的。我们现在出这个任务是什么？超商的民众通报说有一只小猫咪跑到超商躲起来。在外面架后面。哦，报道了。自己因为有养猫，所以说我也想要就是希望它也能找到一个很温暖的家，保护它，让它不要落落街头。介绍一下，是我们救援队的队长。对啊，你好。我们动物救援队其实就是从事就是动物救援跟管制的工作，那是24小时。然后其实我们最主要，我们动保员的还有另外一个主要任务是动保案件的稽查。这是你的办公室吗？没有，这是我们动物救援队。如果动物从外面救援回来，犬猫我们会把这边先行安置，然后之后再进收容所。因为小动物它其实出门都要系犬链的，如果没有系犬链就容易走失。像这几只狗，你们看起来都很，就是应该都是人家的对心肝宝贝，应该都是民众的心肝宝贝。可是饲主可能不小心门没有关好，或出门遛狗的时候没有系犬链，所以其实我们也希望赶快帮他们找到他们的家，这样子。对。那他们过来之后呢？你们以什么方法来通知这个饲主？我们是用公告的方式，就是我们会我们这边点交进去以后，我们每日收容公告上面都会有犬只的基本资料。那如果你是饲主的话，其实如果你犬只走失，马上要就是可以看一下我们每日公告，就知道自己的宝贝有没有进来。所以除了这些，有猫跟狗吧，对不对？走失的，那还有没有其他什么比较特殊的动物？其实我们台北市是第一个成立动物救援队的单位。那有一些比较特殊的状况，就是台风天会遇到鳄龟，它直接就在淡水河，然后就在里面退潮的时候，它就在上面，就是鳄龟。所以各位养动物的时候，比如说像浣熊啊，比如像球蟒，这都是外来种。如果你要饲养的话，第一你要知道它的习性，第二就是不能随意的让它在外面。我们有的时候有些动物其实已经就是被人车祸。它可能被车祸，我们就送医，可是实际上很无奈的是，因为车祸就医有的时候伤会很重，所以就可能没有办法救到。其实这都是我们救援的时候蛮无奈的一件事情。你们这边也是24小时待命？对，我们24小时待命，然后我们有24小时 call center。刚好电话来了，是电话吗？喂 call center 吗？有救援的任务哦。好，没关系，那我们等我马上出勤。好。那个小虎，我们有任务，你要不要帮我们支援一下？就在后面，好不好？对，就是外面，在后面，我们马上就要出去。对，好，我去了，拜。你们从事这个动物救援队多久了？我4年了。4年了，4年多。我是动保处的兽医师啦。你是医师啊？我们两个是兽医师。那我是刚到3个月，是队员。队员了，3年多了。我们现在出这个任务是什么？现在的任务是说，现在就是有超商的民众通报说，有一只小猫咪跑到超商躲起来。对，躲起来。但是靠近的时候会凶嘛。然后那个店员当然在超商里面，他不会希望说在里面，因为怕他说没有东西吃或没水，所以他说希望说可以由我们动保处去出面协助，然后把那个小猫知道我们在吃。所以有没有受伤要到现场才知道？对，有没有受伤到现场。一刀嘅哈，你好，动物治疗，动物保护处，就是有通报救援猫咪。
看，我们来看那只猫，它不是在哪？那个泡面酱，前面泡面酱很小只啊。对，前面泡面酱。你说在你们收银吗？我都把它改到外面去了。那最前面的泡面。那你可以跟我讲一下大概在哪？它的位置。是门，那门这个门要关起来。哎，对，先把它关起来。可是有地方可以养吗？因为我们动保处是有猫舍的，是流浪猫的一种。如果说有晶片的话，我们收到之后我们会扫晶片，确认说有没有。我们收容所的那个猫舍其实做的算是还不错的，那猫咪其实在里面都还 OK 的。因为我们通常收到之后，兽医师会评估它的健康状况，然后如果有必要的医疗，会赶快给它做。这部分也可以放心。很漂亮，因为我们也会马上公告认养。那假如有缘的话，这大姐姐如果它这么可爱的话，应该会朋友愿意带，我把它它跑出来，应该是在泡面架后面第一层，后面没有破，它在泡面里面。泡面里面啊？它有冲出去了吗？没有吧，它不敢，它半夜2点啊，因为它整只是黑的。哦，有看到，看到了，哦，报道了。毛巾包着，保暖。因为我们队员常接这种救援的案件，所以像这种他们还蛮常碰到。可以请他们留意我们的动保处网站公告资讯，可以公告认养。它还蛮漂亮的。我自己因为有养猫，所以说我也想要就是希望它能找到一个很温暖的家，这样子保护它，让它不要流落街头。还有什么问题哈？你要通过救援的呀，要考试嘛？青葱有就会有爱动物嘛。哦，有爱心嘛，要通过嘛。有爱心嘛，有耐心嘛。因为做动物的事情哦，动都是要动物啦。会咬你，会扭的。我有爱心，会耐心吼，天天喺同伊向下做嘅救援嘅动作。根本你看到迄个生鸟诶，伊动怪，动怪唔会惡。它太잔鸟诶，會咒你講叫嘅話，佢咬你，佢講叫佢上招，佢力氣較大啦。動容易講對俺們啲隊員啊吼，會動到時候會有出傷啊。後邊咬到啊，被照到啦。會有安尼嘅危險。有沒有救助呢？以後咧，還確定乜個事情？我們一般來講，我們救助了我們動物之家以後，我們通過我們會請分給健康的狀況哈。哦，還好啦，冇按到了哈。跟我通完拿出來。拿出來以後，我會同伊保證其他較安緊做，較安全啲，咱無安緊做。萬一他就會命佢嘅身體，命佢嘅樹，困一困，佢有乜嘅問題嘛？其實一張生鳥嘅困佢嘅皮毛，佢就按你動。其實冇一講啦，冇這一講誒。一種困起來就唔會有乜嘅大問題啦。而家困起來就動健康。咁一確定佢冇乜安上以後咧，冇乜安上以後，我就會用上去帶佢去暫時會喺啲地方。帶進來係檢查以後冇乜安上注射，起碼有一隻有原因，佢使用專業。不好意思，我想問一下有沒有那個小貓可以認養？要認養小貓的話，就直接進去我們的貓舍參觀。那邊訪客登記一下就可以進去。那每一籠都有貓卡，如果想認養，把貓卡抽出來櫃台詢問就可以。好，謝謝。不會。需要我們帶它進去參觀嗎？可以啊，我們今天可以帶您進去參觀貓。我們帶看。來，我們這邊有很多的小貓，都好可愛哦。當歡喜嘅看到有當到嘅民眾來鴉片來。領養轉去學，我知道也係當好嘅一件事情。好，慢慢走，大快走，慢走。表哥，你做饲养做多久了？6年了。6年了。你家里还会想要养狗吗？会啊，家里面还有2只。遛狗最主要，我们这边都是流浪狗，进到我们这边来都会有一种害怕、恐惧，有遭受人家的欺负还是怎么样。所以说。我们讲的话是讲社会化，就是说让狗能够，就是说会亲人，有一天有缘来认养它，增加认养。那另外你遛狗出来外面大小便的时候，你可以看到它的身体的状况，
出来之后顺便检查外面的毛啊有没有受伤啊，什么东西的。哦，所以我们一定要遛狗，一跛一跛什么的。对对对，有没有什么毛病啊？有没有什么肿还是怎么样？有没有特别不一样的地方？哦，是这样子啊！哇，原来遛狗哦，走走走，一定要遛狗，我们这边一定要遛狗。当你认识的狗被人家领养走，而且那个人可以看到那只狗每天都很快乐的，领养人会传消息给你的时候，最快乐。要不然通过自家吼，动物叫咩的比例，田野做生意的比例差相大。故说一天可以由爱心的志工来天数，这由拍拍照顾按多叫咩？还有去做一类事情，就去消毒环境。迄个无当好的环境，讲过互相交叉感染啊，有乜个病痛啊，样就会较唔好。我觉得在动物之家就是给我一个很大的心得，就是看到这些动物的生命力这么坚强，然后就是一直提醒我说，因为我们不能放弃任何一只动物。你天养嘅洗澡台咧，问题係你一樣嘅。特別目前是啥方式去養咩？基本上就較無去養嘅冇。我看到哈，葉片啊有當到也用出春嘅嘢，好，每年平常就留佢變到一門口。一門口？係啊。你做得咯？我變到一門人哋啊，咁樣擴大宣傳。簡單啊，社群啊。下視聽啊，單槍下市啊。當然啦，本人看到唔啊。6樣。6樣。小影片，小短片，台詞先上後來。平常變好誒，變嘅一隻地方喺度呢？台北市動物之家條線。小朋友有嘛？看到用出春英嘅人當多，而嚟領養，飼養嘅同係啊，就知道講做得來呢平常變到一邊啊，每本來一片出春英嘅人看到，望來過誒，係，你希望來變出以外咩嚟看到就叫咩話？係。因為我上次來這邊領養貓的時候，想說看到有這個活動，就帶家裡的食物來這邊做分享。因為我是在動物之家做服務學習的，知道了這個活動，就想要把家裡的雞蛋一起分享。我原本就是動物之家的志工，那我也看到這裡的工作人員平時照顧這麼大量的動物，其實非常辛苦。那剛好遇到今天知道有這樣一個活動，所以我就從家裡帶了一些食物來跟大家一起分享。之家，好，你愛煮菜嘅，哎呀，今年要多改善哦。因為就係佢帶外去，好，然後照顧一條貓嘅食東西嘅要求，貓的廚師誒，三邊四季都本表現一下，因為同你嘅動物之家嘅同事講，你記得嘅咁樣嘅廚娘。貓會唔會聽人講喵喵喵喵喵？講一天看你煮又出菜啊！哎呀，你講親會煮啊哈，好，咁樣嘢出菜就搞本，好嘛？
可以来有澎湃嘛？有啊，我那以后是当澎湃哈。不过哈，你压一次了哈，还摇大嘴。了解这个原料。哎，有吃过两个菜吗？有吃过吗？有吃过他做的菜吗？有。哦，你有。我俩密谋啦。网友好嘛？哎，你先同快耶。先说来张讲啊，莫说张了边面来讲。对，重新台面旁边的按电压。好，来。我吃饭算，哎，快点，吃饭。你就吃奶出张好哈。来啦。杨妈妈不面是吧？先生牙。来。紫色的哈。这个是女士优先。样板。厚身。看起来很厉害哈。看起来而已。真的。哎，你们每天在那边照顾动物啊？家里都还有养宠物吗？有，我有。那边有。那都在店养这些。六只喵子。六只喵哎。6只喵哎，然后1只狗哎。你当一定要宽马拉哦。妹，它其实就是那个周 C 老神班了哈，完全连成一线。好通路上的时候也没有。我来2天，然后第1天看到就很想要带回家，然后可是就天人交战，里面来接无都无卡。没有照顾。系啊，我看人就有动手，那假使迄出去的，佮本来带转去的，咩话也叫的宠物，因为喊啊采购啊，无盘啊，系啊。一模你要刺激。系啊，佮有看到动物嘅感通啊，就有动物嘅朋友啊，我来就讲属羊的啊，我就会讲有人黏到，就送过来啊。嗰种我知道鸦片哦，就是动物嘅爱情都要在那边流动，超好，真的我在这2天的观察里面，真的有一些，就是你要有那个热忱跟你的那个理想，然后去支撑你这一个工作，不然哈，真的到现在我们都还有那个狗叫声，陪伴着我们吃这一顿饭。那一只狗叫也就算了，400只狗一起叫的时候，那就真的是，真的呢，无停的呢，你一只狗叫累，另外一只狗又继续啊。接力。他们现在大概也在吃晚餐，在吃晚餐。姚姐做按灸的哈，跟对人也有分析，有乜嘅感想？希望大家赶快来收容所来认养动物。系啊，吹伊较大条的，唔就唔会负担得重。印度。印度的。小白呢？也是希望大家来认养动物啊，就是他们都在这里等大家来看它。我觉得在动物之家就是给我一个很大的心得，就是看到这些动物的生命力这么的坚强，然后就是一直提醒我说，就是我们不能放弃任何一只动物。然后就也希望饲主们能够好好的爱自己的宠物，不要再让兽医师担心了。对啊，它也不是一个包包或一件衣服，对不对？它是个生命。我就是说跟大家呼吁说，假如有发现虐待动物的案件，都可以踊跃的向我们动保处检举。我们动保处在查清虐待动物的单位行动力是非常的高的。如果有确实的证据，我们一定有办法依公权力去做执行。天白懂哦。就是8791 3064或是306，对，2个电话都打得进来。但我要帮动物之家的同仁讲一句话，就动物之家是365天全年无休。大家要想一件事情，我们是照顾，我们不是照顾1只、2只、3只，我们照顾是600，就是500，就是近500多只的狗，还有近200多只的猫。那这样子，我们700多只的生命在这里的时候，我们只有自己的能力全年无休照顾，实际上大家绝对不会想去虐待这个动物，一定是尽心尽力照顾好这些，因为这些动物过不好，我们日子也不好过。好，那希望是大家有空到这个动物之家，绝对不会让你们失望哈。你们照顾动物了，我们照顾你。我们喂食你们。吃饭。一天内，坚持梦想。我感觉幸福。